这个猪都会，我们可以跟猪沟通呢。我回来，我没有生活，就好像日子不好过。生活下去就感觉就比较有那个回家的感觉。客家话叫火房，有没有？火塘是其实是一个在少数民族部落啦、原住民啦，或者是过去都是一个人群聚集或家族聚集的一个地方，因为它是可以煮东西，它也可以热源哈，它是一个热源，所以它火塘这件事情非同小可。四处找流浪哦，那个跟一般人对家的想象是不一样的了。一年，咱其实一年的，所以不是他们那个什么一个月什么东西就拆掉的那一年的哈、哦哦。我工作的地方就是家，那 我除了工作以外就是工作，就是生活，生活就是这种比较。不是那很死板的生活方式，所以你没有看我就不租房子，我就在一块布啊。我不晓得，反正我只要看到房子我就很讨厌，所以所谓讨厌建筑，就是我们讨厌的一般现在的建筑。当初第一间房子就住在这里，我们的工作站。那我们就在这边动手盖房子，那族人就跑来说指指点点，应该怎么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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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这样跟他们建立关系的。嗯，用钢架搭起来，哇，大家都来很好奇啊。来，他现在我们来的时候，其实他们的真正住在这个部落里头才283个人，但是他竟然可以保持很好的语言祭典文化，这是一个奇迹哈。他们从清代就是一个观光区，所有原住民是很难过这一关的啦，就是现代文明的冲击，所以地震以后找我们来协助他们重建家园啊，还有他的文化的这个保存，这个是也算是一个非常幸运啊，全世界也找不到这种案例。其他的我们先上梁，那后面的就是跟梁结合在一起就好。好，那采用轻钢的话，主要是因为现在钢材是比较便宜啦，而且钢材是可以大量制造、大量生产，那它也是一个绿色环保的建材，它可以适应不同的环境条件，都可以适用，而且它有弹性，各种材料都可以结合在一起用。在灾区哈，尤其是比较极端的状况之下，因为它的资源很少，绝对是要靠互相帮忙，自己自救的方式来解决他的自己的问题。
那我们所推动的理念就是协力造屋，互相帮忙盖房子，那用很少的钱能够盖，能够解决他们居住的问题、重建的问题，对吧？在汶川的那个灾区，我们带过的很多的村寨，他们也是透过这种方式重建他们的家园啊。建房的技术必须要简单，他们才有办法参与啊。那这个互相帮忙的这个盖房子呢，在我们现代的建筑体系里头是不存在的，是排斥的，因为是属于商业化的操作哈，都是交给专业的人嘛。那你是居民，你根本没有办法参与。不，其实不要小看这件事情。大概我就是因为有需求嘛，所以就多做了一间仓库盖房子。我们邵族的那个祖灵坛，就是每一家每一户都有一个祖灵坛，哦，那厕所、厨房，还有三个房间。别人盖的是房子嘛，那自己盖的是一种家的感觉。当时经费有限嘛，所以就可能很简陋，但是我盖完之后，我自己有把它。稍微贴瓷砖啊，隔间，那就是用自己想要的方式去做嘛，而不是说一种商品，你就是，盖好之后你就接受这样。148，你可不可以连线我？釜山地震大概是在2013年的时候发生的。我们先在那个他们的操场带村民示范一次钢架，然后大家就回去自己做。所以就发现说，居民当他是在他盖自己家的时候，你其实是不需要做监督的这个角色，因为他在盖他自己家，所以他的每一个动作绝对都会比你的要求还要更高。然后他们都是利用农闲的时间，那我今年这一户盖，那就邻居来帮忙，隔年就那户大家一起帮忙，然后中午一起吃饭，就是对他们来说，就像我可能今天去种田跟今天盖房子都是一样，是生产行为这样。2015年的时候，尼泊尔发生了一次很大的地震嘛，一户只有2000块美金的补助，所以我们的建议是说，你把这些钱全部都做在结构体上，其他的呢，就是靠他们当地的能力，就是以我们这套居民之间的方法来建立，就是想办法他们当地有的，或者是旧的，或者他们当地有的工法，最常见就是用石头搭起来的，所以。这些材料倒塌之后，有非常多的现有的资源。我觉得最大的震撼还是在我们只去的示范了一栋钢构的组件，之后我们人员全部都撤出了，有看到很多各种不同的房子的完成的方式，就是建筑师真的是消失的状态，这样好像你不用控制的这么多，就是有一个你可以决定你控制的多少，这条线可以放得越来越远，越来越远，到这种程度都可以。也可以实现。这个尼泊尔的那个的项目，什么东西都无所不用其极的那个所有潜能都发挥出来了。哦，这种接法大概都不是建筑师可以弄的，他就会搞出你受不了的东西，然后你的美学要怎么样？在这里头去思维哈。主要是过去我们对建筑的想象哈，包括现在的建筑学这个主流的，大部分非常精英式的，而且比较偏狭的，纯粹技术或纯粹美学的思考。但是我们在西手面的是跟这个是完全没有关系的，而且是必须要脱离这个。的才有办法从事这些工作的，最重要的强调的就是一种，我们讲互为主体，你这个主体的弱化，
建筑师尤其是艺术创作的这些很强调的是主体性啊，你是专家，人家都要听你的。你拿到部落里头文化来讲，文明来讲，那是完全不成立的。它是一个互动式的、集体创作的，那跟我们现在文明的这种价值观念完全不一样。你要放弃自己，我们讲为无为，就是无为而治啦。哦，那你要隐藏掉，但你做的是有限的事情，那叫做为。在这种状况之下，居民的参与啊，社区部落的人参与啊，它是变成另外一个主体，那个才是我们讲的部落的文明的一个价值体系。所以你看现在来吉，你去看，他现在房子开始自己有变化了。因为那是八八台风嘛，那个很惨嘛，哈。我们这个地方的话，就争取大概前后大概是至少四年的时间。找到这块地之后的话，我们那时候因为这个地方都还是都是竹林啦，而且心情是很快乐的，因为都已经确定了在这个土地上要盖房子。那时候人数还真的是不少，哦，大概二三十个部落的年轻人，包括他们。建筑师团队，谢建筑师团队的一些人，大概就很多人，每天大概可能三四十个人，每天在这边盖，哇，那个时候是很热闹，一栋一栋盖，在这个地方，从最底下开始啊，从最底下开始盖了，盖得很漂亮，我这边后来这样盖出来之后，会觉得说，真的是不可思议了啊，五六年，这个大概这六年下来，其实你看我们这边也发生过地震。地整的结构都很坚固了，可见的我们的这年轻人啊，还有工人啊，他们都锁得很坚固了。因为当然要锁得坚固，因为自己的房子啊，哈。这个社区它是在山坡地上啊，就像这样斜斜的。我们希望说这个。不要太大的整地，所以我们就是原坡面我们基本上不要动它，所以我们就把它房子做一个高架起来。而高架的房子其实也是邹族的传统。另外就是高架以后呢，它比较干燥，不会那么潮湿，而且蚊虫不会那么多。以后它自己可以把它挖开来，挖开来的时候呢，它可以当作停车场啦，或者是甚至于做一个储藏室，甚至于做一个房间都可以。好像这间，它地下室的这部分呢，它掏开来增加了房间，因为它有老人家，那以后它的进出就比较方便。哦，另外它可以搭棚子啊，旁边的花园啊，它可以花心思去做。那这个就是变成一个真正的变成一个家，属于自己的家。哦，所以在这边的话，你就可以看到我们一个房子呢，它不是一个很简单买卖关系，哦，它自己可以参与生产劳动，那这个东西才是真正属于它自己。各种爱心都投入了啊，你看。各种速度，就是创造力都，你看，花了很大的功夫啊，现在就精彩了。我们就是希望说他们可以自己动手在做了。而且参与那时候的那个协力造屋嘛，对啊，他们都知道怎么弄那个板模，都学到了。哦，是自己干了，也盖的好像是你们在盖的感觉。哦，我都分不清楚了呢，一模一样哎。这我们的结构工程师来看说，哦，你这个柱子做得太好了，我以为我们做错了。不过这个结构上就是合理的。哦，这更好，更好。对，现买现卖了，现买现卖。就是协力造屋就是有这个好处，这样马上就学会。哎。
展览啊，他现在做的这个建筑哈，好像不是这过去这个世界哈，前面这一百年，甚至从西方人这个文艺复兴来的五百年的演化中的那个建筑师，当然回到更早、更原始、更基本的那个盖房子这件事啊。很多以前的农人啊，自己就是建筑师，而且手艺很好，盖得很好。那我们看全世界的那个民居都很漂亮，民居没有丑的，绝对没有。很奇怪，谁盖的？没有建筑师，就是自己盖。然后他回到那个状态去帮助他们，或者跟他们一起合作，然后提供一些新的这个材料跟技术。他想开创的就是，他走出了一般这个给常民啊、就是一般人住房子的这种房地产生产的方式，所以他就是打开了这样的一条路，而且证明给你看是可以做的啊、他很大胆，然后哪里危险哪里未知他就往哪里去。我们所谓的美学，它不是创作者个人的单独的意志的强烈的表现，它是要透过别人的手来做的。那这样的它的丰富性啊，各方面就已经超出我们一般可以想象的东西，不是那种很看一眼就结束的那种视觉美学的追求，而是它是更有生活性，可以长久时间的发展，而且它有纵深，有深度的、突发的、超出你想象之外的东西，那绝对是他者的力量出现的时候，这还会有。所以为什么我们讲说？就是说我们要做有限的事情才让其他的东西会发生呢。我怎么样用我的专业的力量做出来的东西他们可以参与，这是我们二十几年来所做的核心事情，就在这里。这个是柱子吗？是钢柱啊，啊，这个是木龙骨啊，开创它要悬吊啊，他就靠这个来悬吊啊，这很多细节、啊，而且你这嘎嘎，你想用嘎嘎好，这不能大对，大对先得开始打。转角这地方你就折一下就好了啦，对吧？那这时候你就要最重要的一个概念就是说，我们现在要画一套这种的能够现场组装的房子，它的设计图要非常多的，几百张图的，但我们现在才几张图就。简单的我们就可以做到，所以我们有一套的我们讲是单线图的方式，我们把所有的很复杂的东西变成线条，那一般的人他们也好辨识。那这一套的做法其实就是我们传统工匠的做法，我们几千年来 的工匠呢，他就是用这种方式在组织一个很复杂的建筑，他无非就是我们现在把这个单线呢变成在我们电脑里头变成一个数字。所以我在沟通啦、生产啦、现场试做啦、交流啦，它变得很相对简单。这个是我们去年在深圳做的一个小学，它的工期才30天而已。30天怎么可能把这个学校做起来？也就是说，同时不同的厂商都是在不同的地方加工。我们讲工业 4.0 的概念，其实我们这一套整个都是数码化的技术。喂，可以吗？建筑图要改了。那个2楼的5、6楼之间有一个大阳台。对。这里。它可以透过我们的网络云端运算、云端数据或云端的储存，协调所有的环节，包括生产环节，任何人在任何地方，你是做门窗的，
你是做室内设计的，你是做建筑设计的，哦，你是做营建市场劳动力的，他可以透过云端整合把一个房子盖起来。所以我们现在在大陆或者是在海外的项目，我们就只有设计跟提供我们的核心的钢构，那其他他们发挥，我们所有的开放性就在这里。对，他可以盖最便宜的房子，也可以盖最豪华的房子。邵族部落这个地方真的是第一次来的时候是受不了，觉得什么都没有。也不是，我不是喜欢看自然环境，对，所以也不觉得舒服，但慢慢习惯了，就不是看环境，是应该是看自己到底我看到什么东西。我是从日本的广岛来，为什么来这里？日本的建筑教育里面是应该是所有的东西都要控制啊，才可以突破或者才可以做新的东西。对，但是谢老师的方法尽量不做，你来做，好像透过建筑也可以面对这个人权，是要一个人权。近代建筑从二十世纪前开始，那个时候的梦想是应该是给大家一个好的东西嘛，好的建筑。那好的建筑到底是什么？一直在应该要量化，对，那个时代真的有面对这个量化的事情，不是一个建筑师跟一个业主的关系，是应该是一个建筑师可以面对这个地球发生的事情。那个梦想到现在好像还没有落地啦。对，那我是觉得这个部分是可以不放弃的，继续做。主要是因为我们那么多年来的工作都跟原住民有关啊，也我们现在就在生活在这个部落里头，我们很多的想法观念都是从这边来的，包括我们现在的盖房子的这些观念啊，建筑的观念跟部落都息息相关，传统的生活都是非常永续的啊，我们现在的所有思维所有生活方式绝对不是永续啊，因为部落文明它其实持续了几万年甚至到十万年，它是有用多少开辟多少，就是珍惜资源，这个是我们部落文明从部落找到我们新的文明的一个连接，我们就是关键性的作为，它可以引发一串的那些事情，这也是支持我们做这个事情的一个很大的一个动力啊。